的 DOC 其实经验都非常的丰富。然后我这一场的大概就是带大家再把自己的这个想法再做一点整理。那可能没有办法说给大家什么，不过就是说大家一起可以分享一下，就是说有关我们在 DOC 里面发生的故事跟好好谈里面发生的故事。通常我们在那个学校里面带同学比赛的时候，我刚开始带同学出去做志工服务，或者是参加比赛，大家常会听到说，真理大学然后那个尾音往下的时候，我蛮受伤的。这边王淼红主任是鼓励我带学生出去比赛的第一位老师那带学生出去之后，大家都觉得说，真理大学这个好像这个跟台清交放在一起好像不太出色。只是后来实际上带出来的结果会发现说，我们的学生跟台清交比起来是一样的优秀的。因为我们虽然说这个学生在这个考试的成绩上不是那么的突出，可是呢，他其实有很多其他方面的技能。我觉得这件事情跟我们每个 DOC 都有关。那今天我要来负责这个题目的时候，我很紧张的一个原因，另外一个原因是，在学校里面，我带每一组同学参加比赛的时候，那个带起来其实很累。累的原因是因为所有的简报逻辑要看每个简报的人的个性去发展，然后呢，每一个逻辑走线要按照每一个人的讲话的逻辑再下去做调整。所以我很重视我们每个学生每个同学他先讲给我听，然后呢，我再帮他教条。那这种教条大概通常要经过7次到8次，然后左右呢才能够做到一个比较稳定的成熟。所以在今天很有限的时间里面，大家就来先看一下有关于在简报逻辑里面我们想要呈现的这个事情大概有哪些。那简报这件事情，在陈述的时候，其实跟我们的企业管理一样，刚开始一定要有一个非常清楚的想法。那管理学里面，好像彼得·多拉克大师他说，有成效主管先做最重要的事，巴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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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后面那一句呢？接下来要做什么？接下来要做什么？先做重要事，接下来做次要事，再来做不重要事。有成效主管先做重要事，剩下事就不要做了。其实这样，因为每个人时间都很有限，但这句话不是每个人都认同比如说像今年我自己的学生参加那个志愿志工比赛回来之后，就很伤心跟我说，老师，那个评审都觉得我们做的五花八门，做的这样太杂了。那问题是我们在判断这件事情的价值核心是什么？我们判断的价值核心是社区告诉我们说他有需要，我们就投入。有时候不是用我们自己的成果导向。所以这个里面，我觉得牵到很多价值思考的问题这个是每一个这个简报的人你要做这个抉择，你到底想要做到什么事情？然后呢，你想要在你的这个辅导团或 DOC 里面呈现什么样的事情？那你每呈现的一件事情，都一定会跟你自己所拥有的这个资源有关。那第一个遇到的问题就是，大家要呈现的事情很多。要呈现的事情很多的时候，要怎么样来做？其实一定都有秘诀。这个秘诀是什么？大家所有的简报者他们在做这些企划书的这个累积起来的经验，一个简报通常是来自于一个好的问题，一个好的故事。那好的故事这件事情要怎么样来呈现？那好的问题要怎么样来呈现？通常一个好的问题有一个基本的特色，就是你第一个想到的第一个直接想到的这个事情先不要处理，因为通常是比较简单会想到的。紧接下来第二个想到，第三个想到，第四个想到，后面的东西呢会越来越困难。那越困难的东西，你把它放到越前面，通常它呈现出来就会越清晰。这个有点复杂。那我们在做那个一个问题的呈现的时候我们会用一个系统图来画，把它的这个脉络全部把它展开来，然后呢，再思考在里面怎么样找到一个策略性的这个切入点这是需要大家在这个
观察这个整个这个事情的背后，那通常很难把这件事情讲得很清楚。包括说我们常在讲常在讲，可是通常都讲不清楚。这时候呢，怎么办呢？我们通常就要用归纳法。那归纳法是一个用其他的故事告诉别人说我想要做什么。那我觉得教育部办了很多的这个交流的活动，对我们来讲，这个启发非常的重要。比方说我们的 DOC 的伙伴就告诉我们说，去年台东场的女儿交流会对他有很大的启发，因为他看到 DOC 原来可以这么做。那今天有伙伴就会看到说，这个原来在三光 DOC 可以这么做。他可以把这个课程跟这个学员的学习跟部落经济完全结合在一起。那对我来讲，过去参与过这个大家的这些参访活动，对我来讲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养分，因为我看到原来有这么多 DOC 没有资源可以把它做得这么好。那我们在讲这件事情的时候呢，这是一个非常标准的归纳法。所以如果说我们没有办法把一个问题讲得很清楚的时候，我们尽可能去举出一些例子。如果说我们这个南投场的这个交流会的活动，让你这个深受感动，你可以举这个例子。如果大家看到马里光这个五月桃的这个例子，那你可以用马里光五月桃。所以从去年开始，我们在做这个沟通的时候，我们都说我们把马里光五月桃当成假想敌。因为在去年年初的时候，各位是上网去打那个五月桃，不会出现三光五月桃，出现的就是马里光五月桃。三光五月桃在网络上是完全找不到，可是从去年经营到现在，一打五月桃就是三光五月桃。所以我们现在累积的这个曝光，这个光是今年大概有50则以上的这些新闻的曝光。那简单的这个事情呢，要用演绎法这个打错掉。那演绎法是一个步骤一个步骤，所以我们要把所有的这个要做的事情把它拆解开来。那如果说你能把它拆解成步骤1、步骤2、步骤3、步骤4的时候，在你的简报逻辑里面就会变得比较清楚。那通常又遇到一个问题是说，我要把一个复杂的问题再把它变得简单，这时候要怎么样来做处理？这个时候呢，你要先用归纳，再用演绎，就把握这个技巧。你先有一个标准的个案。因为你在10分钟之内，在20分钟之内，绝对无法把一个事情讲得非常的清楚。那能够讲得很清楚的，大概都是要像那个经验很丰富，像那种李耀辉主任这种非常有经验的，然后就可以讲得很清楚。像我们的话就没有办法，所以我们一定要先举一个个案，然后呢再把这个步骤展开。所以复杂的问题在处理的时候呢，我们就要先用归纳，然后再用演绎。那这样子呢，可以帮助大家在厘清这个问题跟把这个事情这个弄清楚。那接下来就要先考验一下大家对于数位机会中心的了解。那数位机会中心里面的这个合作伙伴很多，我们有教育部，有教育局，然后呢，我们有辅导团。我们有数位机会中心，然后呢，我们有资讯志工，另外呢，我们还有社区志工。在这么多的角色之间，我们每一个辅导团跟 DOC 掌握了哪些资源？过去1年里面跟这个我们如果说以数位机会中心为核心，跟其他5个单位有过互动的。跟资讯志工团有过互动的举手，跟社区志工呢？辅导团不能问这样子。那跟县市政府有互动的，然后跟教育部有互动的，教育部长会在这里。那这里面牵涉到一件事情就是说。我觉得教育部在规划这件事情，是我看过所有部会计划里面，它分工分得最仔细，而且非常非常清楚。而教育部在推动这个计划里面所扮演的角色，在督导这个计划的执行，然后教育局呢是实际的这些推动执行单位，各个 DOC 的这些设立，
那透过我们这个数位机会中心找到这些数位发展的机会，辅导团扮演着这种特色辅导以及陪伴他们成长的这个角色，然后希望能够吸引将社会上的资源、社区志工跟大学部的这些资讯志工带入到这个社区里面来一起实践。所以这里面有很多的这些互动，环环相扣。那以三光这件事情来讲，三光如果没有社区志工的投入，或者是没有这些大学当然这次投入的不一定是资讯志工这包含一些年轻的这个志工的投入，如果没有他们不会有这样的一个成绩。所以这件事情在环环相扣上面扮演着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那如果说我们把数位机会中心当成核心的时候，把数位机会中心当成核心的时候，这是教育部在规定的那个规范里面所写出来的1、2、3、4、5、6、7、8、9、10。我们先试试看把这里面的重点把它找出来。这10个大家怎么样来陈述数位机会中心的重点？我们要开始来那个呼叫大家了。北埔 DOC 在哪里？数位机会中心在执行这些计划的重点。拉近城乡的那个数位差距。拉近城乡数位差距。金山 DOC。护理DOC。如果看不到的话，就用自己的想法讲也可以。好，我们护理DOC伙伴非常的客气就是说利用这个偏乡能让那些小朋友也能够获得发展和协助。那关系DOC呢？利用这DOC 把那个地方的资讯的能力提升，然后顺便带动地方的产业跟文化实验。那我们大家在陈述这件事情的时候，会不太一样的角度切入比如说，大家会用小朋友为中心，用偏乡数位课程推广为中心，用这个数位的这个课程带动产业的这个发展为核心。我要提醒大家的事情就是说，这3件事情接下来发展出来的逻辑走线就是完全不一样。可是你在乍听的时候，你会觉得这3件事很像，发展数位课程，对不对？都会用到缩短这个数位落差的这个概念。那还会有 DOC 他在陈述这件事情的时候，他就是认为说，数位 DOC、数位机会中心就是一个资源整合者。这样也是合乎这个规范，对不对？因为大家在看第一点它是为地方创造数位机会的执行者。然后呢，刚刚大家所在讲的是这个第5点这对有需求的 DOC 民众开设基础的应用课程，办理数位推广课程活动，提升民众数位应用的这个能力点。那如果说你要做整合呢，配合辅导团队本部资源志工团队建立营运模式来发展地方特色。对吧？然后有些团队就会把地方特色当成是重点，这样是不是都不一样？我们现在已经讲出4种不同的方向了吧？还有没有其他的执行方式？很多，所以每个 DOC 在做这个运作的时候呢，
会有很多截然不同的做法。那现在的问题就是，大家怎么在简报的一开始这个描述和介绍自己的数位结合中心？大家怎么介绍？通常在简报刚开始的时候，这一段很难介绍。那大家要怎么来介绍这一段？东山 DOC， 可以简短介绍一下自己的数位结合中心。因为我是DOC 的管理者，我是带部主任来开会，然后我也才刚到这间学校而已，所以我不是很清楚这个 DOC 的业务遇到什么，但是我就我这几个月的观察讲一下，就是如果是对社区的居民讲的话，那算是一个比较好接收一些资讯的地方。那我对小朋友来说，它就是一个网咖。好，感谢我们东山 DOC 讲得非常非常的实际。那接下来我们请城南 DOC。怎么介绍？通常就是会用地图方式，然后还有就是把握我们在地的一些人文啊，还有什么一些特色，去这样介绍。那你真的在介绍你自己的时候会怎么介绍？因为你现在在说工地也会怎么介绍？是你会怎么讲？实际上你会怎么跟我们介绍？那简报一刚开始的时候要介绍自己的 DOC 大家会想到的一些方法说，一个是介绍说我们现在实际上在做的状况，一个方式是说从地理方式介绍说我们在什么样的位置，我们做什么样的方式。可是这样的方式这样的做法，在简报设计逻辑上基本上不是一个好的方法。好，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现在试着用几个方式来做在我们的简报设计逻辑的课程里面那个有一个金字塔的这个法则。那在这个金字塔的法则里面，它其实有非常明确的这个步骤。那我们把这个步骤稍微再把它展开来我们把它变成是步骤1、2、3就是代表说各位以后在设计你的简报的时候，你可以按照这个步骤重新把你的这个简报的这个逻辑再把它重新的展开。那第一个这个步骤的时候呢，步骤1。我们要先把这个问题的这个情境把它找出来，这个问题背后的这个情境。所以，如果说你要介绍你的 DOC 的时候，刚开始最好的一个方法是先用你遇到的瓶颈跟困难。在我这个 DOC 里面有非常多的小朋友，像刚刚是我们护理 DOC 提到说，我们护理 DOC 里面的这个状况，我们这个有很多的小朋友，他们在这个下课之后可能没有人照顾。那虽然照顾这件事情好像是学校的责任，可是学校也没有足够的资源来协助他们。这样子呢，你可以先把你发展的这个问题跟瓶颈先点出来。第二件事情呢，紧接着说这个资源上面的冲突、问题冲突，这个非常重要。那个冲突是代表说，为什么是由你来做？因为其实部里面的长官这个对于我们这个教育的这个资源非常非常的重视。常会问我们说这件事情为什么由我们来做？不止各位常被挑战这样的问题，我自己也常被挑战这样的问题。如果这件事情是别人可以做，那为什么不是别人做，而是由我来做？是因为我要做，我想做，还是他们需要我去做？
这样对吗？这个问题就变得是需要再厘清。那第三件事情就是 DOC 在我们的努力之下，还是遇到哪些的问题？所以我过去做了这些小孩子的科普之后，我还是遇到了一些困难，遇到了是怎么样的困难？可以再跟我们分享一下吗？护理 DOC。因为富里 DOC 算是在南区，就是花莲县最南区。那它比较特别的部分就是单亲的家庭、隔代的家庭，所以在教育小孩子的身上，其实富里它本身就是在东里村好了，它有2个学校，一个是东里，我目前就是东里国小跟吴江国小2个学校的部分，其实他们会有他们的艺术文化的特质存在，可是小朋友在下课之后呢，就会没有地方可以去，因为家里可能就是大人都在忙，那小孩子怎么办呢？其实一般我就是跟东里国小的校长，就是说下午的时间就是来那个协会这边，我是在协会那边嘛。那其实，在教育跟小朋友的部分，可以多多少少可以协助学校的一个部分的。然后接下来那个我们要 Q 一下长官，那个我们问一下淑清，给一下意见好了。那个今天都没有彩排哦，所以刚刚那个护理 DOC 啊，提到说他们发展上的这些状况，然后协会在做这个有关这个儿童的教育，那不知道部里面的意见。那个以 DOC 的主轴来讲，还是以民众的资讯教育为主。那因为我们学生的部分，因为学校本身已经有资讯课程，那我知道小朋友们对于电脑这个东西还是非常有吸引力。那在 DOC 这一块的话，我们会希望他的是引导同学进入电脑教室里面去做课后的一些学习，或者是线上学习资源的应用。好，我们感谢那个淑清哦。那接下来你就会遇到很多的问题哦。刚刚那个长官讲完之后，我们要发展这件事情，因为我们的对象主要是民众，民众有没有包含小朋友？但也是应该有嘛。然后呢，吸引他们这个走入到这个 DOC。那我们那个数位资讯的那个角色在哪里？客服的那个数位资讯的角色在哪里？就接下来会带动一大堆的问号。所以我们在这里就紧接着要来展开第二件事情。第二件事情呢，就是在你回答完这些小朋友的这个问题之后，紧接着你的 DOC 做了什么？我做的是单纯的客服，还是资讯的客服？我带动了家长，还是带动了这些他们的这个社区的民众一起进来？那在这边我要分享，因为我是第1年进入就是富里乡的 DOC。那在这边呢，其实小朋友他们除了刚开始我接触他们的时候，就是小朋友可能就是本身在学校是一个样，然后下课就是回到原生家庭是一个就是不一样的那个。后来到了就是 DOC 主管这边的时候呢，其实原则上我会跟他们沟通，就是说，那来这边你们要学什么？其实不只是说你来打电动玩具什么的。那我刚开始会跟他们说，我们要做功课。那他就说我们要做什么功课？那我们就想说，好，那我们从现在开始打开电脑之后，你会上到哪里去？然后到哪里去做完这个功课之后呢？然后你再做你自己想要做的事情。其实这个因为我们当这个中间呢，会有一些社区居民来，那我不可能就是说每一台电脑的使用电脑者都去辅助他教他的时候，那这时候怎么办呢？就是利用我们的社区小志工，就是我们这些小朋友，然后来协助大人。其实目前这样子3个月下来呢，其实我们的就是社区的阿姨他们呢，从不会打字，没有 FB， 没有脸书，然后呢不会上资讯协谈。现在上课之后呢，其实他们自己就会说开社区课程，开中心课程，我要先做完，就是前测后测完全都会自己来的，这个是我要跟大家分享的。好，
我们在多客气了，千城社区发展协会，其实我们前面这句都是很强的。好，甘城哦。现在怎么做？因为我们社区可能是老人家为居多，所以因为我也是才刚刚到1个多月的时间，对。但是就这1个月的时间这样下来，我发现我们的阿姨他们还有一些叔叔啊，他们在学习上也是从不会打字，然后到现在也是开始有自己的 Facebook， 然后还有一些其他的，比如说 Line 啊，一些我们现在常在用的一些社群软体，甚至他们也可以从一开始就是不知所措，到后来都会在教新进的学员说，你现在上课我们要开始做前测，然后一个课程结束之后我们要做后测，一样都是一样的动作，只是社区课程跟中心课程不一样的是说，中心课程我们可能会需要进到中心的那个网页里面去找前后测的这个动作，所以阿姨现在他们非常的熟练，而且对我们所安排的课程我都非常有兴趣，对。这是我们目前做的方向是这样。那这个在做发展的时候，我们会有蛮大的一个困扰哈，就是在资讯教育发展的时候，我们那个具体的提案跟方向，就是我们资讯教育，如果说我们是教的方向，如果是小朋友可以教哪些的工具，然后教引法组可以教哪些工具，大家都很有经验，对不对？然后呢，问题是我们引导出来，除了说学习的乐趣以外，后面的那个成果是什么？我觉得这件事情蛮残酷的哦。那我这样讲不一定对，因为我们在在我们这个 DOC 的课程发展里面哦，大家可以讨论看看啊，就是说我们的课程里面设计的主轴，部里面给我们的主轴是大概9个小时一门课。那大家会根据自己的经验去调整，你调整多了大概12个小时，调整少大概6个小时。那一般来讲，这样子的课程设计，它很难做纵深很长的专业训练，这样不知道大家同意吗？所以它变成都是比较短的，比较短的东西呢，又要有成果，是不是会很困难？不会吗？大家都不会有这种困扰吗？很短的东西要产生一个成果啊，这个事实上在执行上，我觉得这是都要非常非常的厉害。那这里面呢，我们就会思考说，要从哪些社区资源里面选择一些协助。那我自己的逻辑啦，我自己的逻辑会是这样想：如果说是金山 DOC， 如果说是我们的万里 DOC， 刚开始加入到这个社群里面。我的第一件事情就是会想办法帮金山跟万里把社区的资源再串联起来，所以我们就会拜访八福山，我们就会拜访这个著名美术馆，把他们的师资这个连结引进进来。那第二件事情是说，我们对这个社区里面的贡献我觉得对我先讲一下，我讲的不一定对我们对社区里面的这个贡献的那个方式，就会去思考说，这里面有很多人，他们都很想要贡献这个社会。可是我怎么样把它串联起来，让大家可以一起做？